最近有网友爆料，在广西北海附近发现了鲛人，对于这样的奇闻引起了广大网民的关注。而根据这位网友的描述，我们知道了原来这位网友是出海捕鱼的时候偶然之间捕获到的。只见它长着人身鱼尾，尖锐的牙齿在不停地撕咬。起初人们以为只是一条小型鲨鱼，没想到走近一看，让人大吃一惊，原来是一条鲛人。听到这里，很多网友就不淡定了，纷纷议论，这个世界上真的有鲛人存在吗？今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众所周知，我国关于鲛人的传说有很多，而很多影视作品中也有鲛人的出现。其实我们所说的鲛人也就是美人鱼。对于是否有美人鱼，相信很多小孩也问过家长。而有的网友认为这个世界上根本就没有美人鱼，而有的网友认为海洋生物是无法探知的，深海深处绝对有美人鱼，只是我们人类没有发现而已。面对是否存在美人鱼，也是众说纷纭。其实鲛人一直存在我国的古代神话当中，作为一种人身鱼尾的神秘生物，它和西方神话中的美人鱼属于同一类生物。而在我国的古典记载中，鲛人的眼泪可以变成珍珠。而在古诗锦瑟中就有这样的描述：沧海月明珠有泪，正是引用了鲛人滴泪成珠的特性。而相传秦始皇的陵墓中用了人鱼油制作的长明灯，可以几千年来不灭。而很多的帝王在陵墓中都会用到人鱼油，想要达到长生不老的效果。除了我国有人鱼的传说，日本民间也有人鱼的传说，只是他们的人鱼是一种面貌丑陋的妖怪，名为鸡鸡。它不仅面部丑陋，还有尖尖的獠牙，头上有鹿角一样的犄角。它经常出现在一些偏僻海域里，利用大雾天气来迷惑捕鱼的船只。由于它是一种食肉性的动物，所以会吃掉捕鱼的人类。对于世界上是否存在鲛人，科学家也进行过分析。他们认为鲛人很有可能是一种如艮的哺乳动物。如艮作为最古老的海洋动物，它的体型可以达到3米之长，体重有500千克，头部略微偏小，身宽体胖，给人一种成年人的后背感。由于它生活在深海海底，有时候需要到水面上来呼吸新鲜空气，所以在一些有大雾的海域里面，人们会以为是人鱼或者鲛人。而它主要分布在我国的南海海域里，而鲛人也同样出现在这样的海域里，所以一些人误认为是鲛人。如艮作为我国的1级保护动物，是我国1级保护动物。但是早在4000年前，人类开始大肆捕杀它们，因为它的肉经过高温煎炸以后，可以制作油灯，可以使油灯永久不灭。而它的头骨比较坚硬，可以制作成各种的武器，皮可以制成衣服。正因为它有如此大的价值，所以人类就对它各种的捕杀。而现在如艮已经成为了濒临灭绝的动物，所以我们现在一般都很少见到它们的身影。为了保护如艮，我国在1996年开始就在广西北海地区设立了如艮国家级自然保护区。但是由于自然环境的残酷，使得如艮的数量还是没有增加。但是作为一种海洋生物，它在世界各地的分布都比较广，而除了我国对它们进行保护以外，世界上其他国家都对它们大肆捕杀。而澳大利亚是允许捕杀对如艮，所以不少不法分子为了追求经济利益，大肆捕杀它们，相信用不了多久的时间，它们就会彻底的从地球上消失。各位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世界上真的有鲛人或者是美人鱼吗？大家不妨可以说说自己的想法。